国民党提名苗栗市长参选人宇文忠举办造势晚会，党主席朱立伦、苗栗县长钟东锦、多名立委，还有基层里长以及代表都参加，展现蓝军团结气势。宇文忠也提出再生北苗、活化中苗、更新南苗三大特色区块的发展，期盼带动苗栗市整体发展。苗栗市长参选人宇文忠在党主席朱立伦、苗栗县长钟东锦等陪同下进场，展现蓝营团结气势。宇文忠当选，宇文忠当选。不止民众相挺，立委邱正军、陈超明、徐巧芯，还有里长代表们出席，展现宇文忠的基层实力。对钟县长来讲，中央我们已经有两位强将，我们陈超明加上我们邱正军。那我们的地方一定要跟县长全力的搭配，所以宇文忠当选就是钟东锦当选，宇文忠当选就是邱正军当选，宇文忠当选就是陈超明当选，宇文忠当选就是大家当选，好不好？好。朱立伦送上高票当选祝福，苗栗县长钟东锦力荐宇文忠是担任市长的最佳人选。苗栗市来党有信心哈，大家前几年也。安样个办苗栗市更加进步哦。其实阿文总吼，那边个开乜个路，那条路个打开来，那边安样个做，他的脑筋里面吼有很多的想法啊。当然，你啊喷发做阿强、老陈明哥、老阿东健，他哩来来听书吼。哎呦，哎，苗栗市将会更加繁荣、更加进步了。对于苗栗市的未来，余文中也提出三大特色区块发展。南苗、中苗、北苗，主要需要太太的进步，嗯，北苗那边还有老严重讲过的，嗯，希望老中原土地来再生活化。中苗还刚唔是讲，我们一个精油百货，大家 QQ 都给他太个低，还要上班吧，嗯，施工所有雕骨，嗯，都来装好了。南苗还刚唔是讲，南苗有南苗市场，南苗有寄托，嗯，都上班吧来装好了。啊，严重有特别交代的文章，还有做到适当时候，该要做的计划道路，嗯，就来开好了。按前到公有地，按朱老爷来品茶庄来改改去了。距离4月13号不到一个月，宇文忠也鼓励市民们踊跃投票。如果我们投票率可以冲到51%的话，我们大概可以开出35000票到40000票。我拜托大家，你今日转移阿老阿文忠来投，做嘛讲阿老太太讲，因为阿文忠一票一票30万元啊，全部要捐出来。因为上班啊做议员的时候，我一票30万元全部捐出来，我大概2百都捐不7000票，20万啊全部捐出来。所以我要拜托大家，投票也可以做爱心，我们一起投给宇文忠，好不好？地方建设、社福公益，宇文忠端出政见规划，强调携手中央、县府打造苗栗市的新愿景。